空调和冷饮对阳气意味着什么？现在我们很多人都喜欢长期的待在空调房那又喜欢冷饮。那从中医的角度看呢，外界环境的寒凉会让身体长期处在收缩状态，时间久了呢，身体的动力输出就会被压制。这不是立刻出现问题而是缓慢的积累的结果。这里呢是中医视角下的理解，不构成建议，大家呢了解就好。